全民穿越公路求生，那座小型的黑洞晃动了2下，轰然溃散。但是曾经被吸入其中的物品，却也不知道去了哪里。黑洞溃散之后，白光晃动了一下，也消失不见。伟大的女神冕下感受到了你将会遇到生命的危险，对你进行了庇护。原来是触发了这个技能。我的眷属徽章拥有女神的庇护的技能，在遇到危险的时候有几率触发，触发后处于无敌状态。至于时间，则由好感度而决定。女神地庇护的出现，让那个银灰色的机甲大惊失色，立刻向着旁边翻滚，准备跳入水中。然而他刚刚滚落陆基，正准备落入水中，竟然不由自主地浮了起来。机甲满脸懵逼，他低头一看，赫然发现数十把汽油锯正拖着他缓慢飞行。光是托举也就算了，这些汽油锯还刁钻地卡住了他身上的几处大关节，让他动弹不得。还有一部分汽油锯正在尝试着锯开他的身体。谢特，机甲背后忽然弹出了8条机械触手，这些触手末端都带有锋利的抓钩。8条机械触手向着那些汽油锯抓了过去，想要将这些汽油锯从身上扯下来。然而还没等他的计划实施，一连串问响响起，一枚枚金属弹丸从黑暗处射出，直接将一只金属触手打成了2截。看到这番情景，机甲驾驶员知道大势已去，无奈地按下了一个角落里的红色按钮。机甲的头脱离了身体飞了起来，等离子火焰带着他急速向着高空而去。你给我等着，我迟早要回来复仇的。他10几个世界的积累全部葬送，只带着一个机甲的头颅离开。这对于他来说可以说是不能承受的损失了。咱们之间没完，等我回到组织里补齐了装备，我一定会复仇的。然而下一秒，让他惊恐的一幕就出现了，我和地面上的车子竟然越来越大，追上来了。机甲驾驶员连忙按动推进器，想要加快速度。然而此时小爱同学已经侵入了他的控制系统，暗暗地控制着推进器调转了方向。机甲驾驶员越是加速，就越接近地面。等到机甲驾驶员发现的时候，机甲已经处于失速状态，完全失去了控制。机甲的脑袋摔到了地面上，砸出了一个巨大的坑。随后机甲化作流光消散，只留下一个青铜宝箱留在原地。这是把自己摔死了？这家伙是专门过来搞笑的吧？不过这家伙也确实很强就是了，要是1、2个世界之前的我，还真的未必能做到这么游刃有余，说不定还要吃大亏。看来老子的进步还是很快的嘛。我将宝箱捡了起来，随手打开，一张图纸掉落了出来。机甲改造图纸，让潜艇具有机甲变形功能。改造后可选择性保留4种武器作为机甲武器插件，保留武器的体积不能超过机甲体积的15%。这东西居然只能作用于潜艇，不能作用于汽车，这就十分的遗憾了。幸运的是，这玩意挺值钱的，居然可以卖50个积分，堪比50条人命，也不算亏。我准备先给莉莉丝作为设计下一代机甲的参考，然后再卖积分，来个一鱼2吃。指挥官，由于刚才攻击被打断，袭击的港湾的计划未能尽全功，大量风帆战列舰凭借灵活的身形和低热源躲避了导弹的突袭，驶离了港湾。我看了看积分，已经上涨到了3121分。核算一下，我刚才袭击海港，居然杀掉了1000名敌对玩家，可以说得上是战功赫赫了。如果要是再将那些青铜宝箱算上的话，估摸着能上4000分。在这个世界，估计也没有人能超过我这个记录了吧。就在这时，我忽然发现河面上飘起了雾气，不知不觉间，雾气将周围的一切都包裹了起来，视距被压缩到了2米之内，更远处就只是浓重到化不开的雾气。不对劲，小爱同学，立刻检测周围雾气的成分，检查毒素，检查周围的热源变化，查看是否有袭击者，另外查找撤离的路径。雾气不含已知毒素，但含有少量未知成分，无法辨别，已经启动自动净化系统，热源未发现变化。就在这时，我耳边忽然响起了一阵木板的挤压声。什么声音？怪异的声音越来越强了，像是有人在推动着一扇年久失修的破木门，发出刺耳的摩擦声，期间还有一些杂乱的东西落地的声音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就在我全神戒备的时候，忽然一只骷髅从迷雾之中钻了出来，出现在我面前。骷髅手中抓着一把弯刀，弯刀几乎已经被锈迹覆盖满了，一看就是叠满了破伤风 buff。当然最引人注目的是，这个骷髅的眼眶里冒着2团绿色的。我操！那骷髅兵看到我之后，眼眶中的灵魂之火猛地跳动了2下，嘴巴发出了咔咔的声音，看起来似乎十分的兴奋。手中的破伤风加12弯刀猛地向着我砍了下来，我连忙一闪飘到了旁边，与骷髅兵拉开了距离。这时近防炮也瞄准了骷髅兵，密集的金属弹幕很快，这只骷髅兵就变成了一地的碎骨，好像也不是很可怕。然而还没等我高兴完，那只骷髅兵居然又开始缓缓地爬了起来，
那些破碎的骨头又重新拼接到了原本的位置，就连骨骼之间的裂缝也开始拼合起来。骷髅兵再次举起了手中的弯刀，向着我冲了过来。物理攻击不起作用吗？那试试这个魔法攻击。我飘到旁边，抬手对准了骷髅兵，一道紫色的高压电流射向了骷髅兵。可是骷髅兵还跟没事人一样，继续向前冲，甚至连灵魂之火也没什么变化。电系抵抗，那试试火系。我连忙抓起了一个火焰喷射器，对着骷髅兵焚烧起来。可是那骷髅仍然迈着大步追着我砍，一点受到伤害的意思都没有。这是什么情况？与此同时，迷雾之中也响起了阵阵枪声和电浆手雷的爆炸声。显然，周围的那些自走机械也遭遇了这些骷髅兵，现在正在进行交火，形势不容乐观。小艾同学，想想我们还有什么别的攻击手段吗？现在还剩的攻击方式只剩下了阿雅小姐。阿雅，我记得对方的能力类型是超能力，能力效果是冻结，可以将物品冻成冰块，然后碎裂掉。也行，让他出来试试。好，30秒过后，车门打开，阿伟穿着一件作战服，拎着加特林机枪率先冲了出来。阿伟大喊了一声，对着骷髅兵扣动了扳机。骷髅兵顶着加特林的扫射，一刀刺进了阿伟的胸口，扑通，阿伟倒在了地上，开始等待复活。笨蛋哥哥，每天不作死个1-2回就好笑，缺点什么？骷髅兵干掉了阿伟之后，举着弯刀向着阿雅冲了过来。此时的阿雅正好在火头上，骷髅兵一下子撞到了枪口上。冰封。阿雅向着骷髅兵伸出了左手，气势汹汹的骷髅兵瞬间被一道厚厚的寒冰冰封在里面，就像是一座巨大的冰雕。给我吧！阿雅单手一捏，巨大的冰雕变成了漫天的碎片，骷髅兵也变成了遍地的碎骨头渣子。然而，那些碎骨头又开始向着中间聚拢，一个崭新的骷髅兵眼看着又要重新站起来。